本首相安倍晋三今天改组内阁，一共换入了12位新阁员，其中有5位是女性。今天晚上安倍召开记者会，安倍表示新内阁的目标还是以经济为主，但日本摆脱通货紧缩，并且加紧修改土砂灾害防止法，强化防灾对策。请看新唐日本特派记者林瑜的报道。记者身后是日本的总理官邸。今天下午，日本内阁府公布了安倍内阁的改组名单。此次内阁成员共有18人，有6人留任，其中有5位阁员是女性。新内阁成员将在天皇面前宣誓后正式上任。今天晚上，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在官邸召开记者会，说明新内阁的施政方针。延续安倍经济学政策，新内阁的骨干仍是老面孔，包括副总理麻生太郎、内阁官房长官菅义伟。这是内阁改组的最大特色，就是女性阁员的高比例。安倍主打女性政策，这是延揽5位女性入阁，创过去新高，分别担任法务大臣、经济产业大臣、总务大臣、拉致问题大臣及少子化对策大臣。也有日媒评论，安倍2012年12月上台后，首次进行内阁改组是要平衡党内势力，并多获得一些国民支持。安倍第二次政权的首任内阁共在任617天，是战后任期最长的内阁。新唐记者刘世勇、林宇，日本东京报道。